结婚7年，那个女人对他纠缠不休。顾总，你妻子有我可爱吗？他冷淡嘲讽，你配跟她比？后来，我亲眼看着他将那个女人宠得无法无天，为她拎高跟鞋，放烟花，陪她跨年，反而对我日渐冷淡。那个女人过生日那天，我被她的仇家追尾，撞上了护栏。她匆忙赶到，却看到我给她留下的东西，她疯了。你生病了，她都不来陪你吗？人来人往的医院里，我挂着点滴，坐在角落。闺蜜替我交完费，坐在一旁打抱不平。这几年痛经越发严重了，医生说我之前流过几次产，以目前的身体状况不适合怀孕。我叹了口气，打开手机，想给顾渊泽打个电话。不出意外，通话繁忙。又在忙工作吗？闺蜜不满地嘟哝，老婆都这样了，还忙？我牵强地笑了笑，镜子里的脸毫无气色。你还记得沈怡吗？沈怡，就是那个追了顾渊泽7年，没追上，还总被顾渊泽骂的那个。现在他追上了。他不光追了顾渊泽7年，还是顾渊泽的秘书。1分钟前，沈怡发了条动态，告诉桃花不用开了，我等的人他来了。配图是他与一个人的牵手照，在5星级酒店，地上有散落的玫瑰花瓣，脱掉的女士长裙和高定男士领带。男人修长的无名指上有一道空白，是婚戒留下的痕迹。最后一张图是熟悉的皮座椅和2条黑丝。不少人羡慕我年少时押对了宝，才能在顾渊泽功成名就后换来他一心一意。可现实是，顾渊泽出轨了。从医院出来的时候，接近傍晚，我接到了顾渊泽打来的电话。怎么了？他声音一如既往，清冷自持，又饱含柔情，跟对别人说话都不一样。我把报告单丢进包包里，没什么。今晚我不回家。顾渊泽说，可是今天是我的生日，算起来，我们竟然已经认识20年了。他给我过了19年的生日，今年却不记得了。我突然很想哭，顾渊泽，今天是我的生日，能不能现在来找我？那头传来窸窸窣窣、布料摩擦的声音。片刻后，他说好。他亲自开车来了。这么多年过去，顾渊泽越发锋芒内敛，举手投足叫人移不开眼睛。我坐在他副驾驶上，车里很干净，没有另一个人存在过的痕迹。视线扫过他整洁的衣领，价值连城的腕表，一丝不苟的领带，以及婚戒。脑海中不受控制地浮现出他和沈怡纠缠在一起，衣衫凌乱、意乱情迷的场景，一种难以言喻的窒息感袭来。怎么了？脸色不好。他做事稳妥，从来不留破绽。若不是我阴差阳错用小号加到了沈怡的微信，根本抓不到证据。我攥着安全带，医生说我们以后很难再有孩子。没关系，我在意的是你。顾渊泽随口一说，盯着前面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当年创业初期，我陪着他吃了太多苦，身体没养好，一连怀了几次都没保住，反而把身体搞虚了。我知道他心里是想要个孩子的。突然，他的电话响了，刺耳的铃声打破了僵局。帮我接一下。他说。我拾起电话，怔了怔，沈怡。接吧。顾渊泽语气如常。我打开免提，喂，他在开车。沈怡那头似乎没料到是我，短暂的停顿后，他语气低落，绵绵姐，你能不能把电话给顾总？我打着免提，你说。沈怡鼻音很重，似乎哭了。顾总，我明天想请假。理由？顾渊泽声音冷淡。心情不好，明天想和男朋友去游乐场。男朋友，我下意识地看向紧紧抿着唇的顾渊泽，像是被人迎头打了一闷棍。他是在约他，还是在为我叫走顾渊泽的事报复我？沈怡，我给你开工资，不是让你3天2头请假的。对不起，可是我真的很想去。说到最后，隐隐哭出了声。
我今天被他丢下了，只是想出去散散心。我紧紧盯着顾渊泽，似乎想从他的嘴里听到拒绝。顾渊泽紧紧抿着唇，食指轻轻点在方向盘上，下不为例。沈怡破涕为笑，谢谢顾总。挂掉电话，顾渊泽面无表情地直视前方，手指敲击方向盘的频率逐渐慢了下来，这是他放松的征兆。他在因为抛下沈怡而心烦意乱，现在又因为安抚了情人而欣慰，兴许连他自己都不愿意承认。在我的眼皮子下接受沈怡的邀请，能让他觉得刺激。我们也去吧。我突兀地开口。顾渊泽想都不想就拒绝了，明天有会。游乐场这种东西太幼稚，不适合你。以前的你不会这么说。我轻声道。顾渊泽头也不抬，绵绵，我们已经结婚7年了。7年了，我不该奢求他的浪漫了。是这个意思吗？我侧头看着窗外，轻轻嗯了声，没再争辩。恐怕顾渊泽早就忘了，我们也幼稚过。18岁那年，最热的暑假，他撑着遮阳伞，肩上挂满了我的零食和单肩包，在游乐场跟我疯玩了一天。摩天轮的最高点，他吻了我，说：“绵绵，我要跟你结婚。”那时他的眼睛里装满了我。我们是同学眼中的金童玉女。后来结婚，请了高中班主任。他说，当初就觉得这小子对你有意思，果然，毕业就下手了。多年后公司上市，他才亲口承认，对我其实是蓄谋已久。其实我至今想不通，爱情是不是个值得让人豁出生命的东西。我们结婚的第5年，沈怡成了顾渊泽的秘书。我在总裁办公室里撞见沈怡跟顾渊泽撒娇：“顾总，你妻子有我可爱吗？”顾渊泽冷淡嘲讽：“你配跟他比？”我渐渐放下心来。又过了2年，在我快要忘掉这个人的时候，偶然用小号加到了沈怡的微信。从此，噩梦开始了。他朋友圈呈现的世界与顾渊泽告诉我的完全不同。那个嘴里说着讨厌沈怡的男人，会纡尊降贵，为他拎着高跟鞋走在马尔代夫的沙滩上，会在跨年夜把我的电话屏蔽掉，陪他看新年钟声响起时夜空中绽放的第一朵烟花。到头来，他却连我的生日都不记得了。爱情兴许就是谁都可以。顾渊泽晚饭后去了阳台打电话，桌子上仓促买来的生日蛋糕一口未动。我盯着他，看见手机微光照出了他的侧脸，眼底溢出了柔情。那是年轻时的顾渊泽看我时才会有的样子。我没有说什么，默默收拾了碗筷。第2天，只身去了游乐场。我们毕业很多年了，游乐场也翻新了无数次，唯独我坐过的摩天轮还保留着原来的样子。顾渊泽，下次能不能先陪我？沈怡穿了件白裙子，挽着顾渊泽的胳膊，委屈至极。昨天他生日。顾渊泽平静地解释，平常不都在陪你吗？你都不爱了，过什么生日？沈怡开始耍小脾气，我年纪轻轻就扑在你个老男人身上，你还不珍惜？顾渊泽笑出声来，我老？你床上的时候怎么不说？是，有钱帅气体力好，行了吧？他被沈怡拉着坐上了摩天轮。您是跟男朋友一块来的吗？摩天轮顶端可以许愿哦，只要从下面开始接吻，一直到顶点，就能保证白头偕老。售票员把我拦在外面，我没有理他，直愣愣地盯着顾渊泽和沈怡坐上摩天轮。他的手慵懒地搭在铁栏杆上，歪头看着沈怡往头上戴兔耳发箍，几次都没戴上。最后他抬起手，捏住沈怡的下巴，固定住脸，用另一只手轻轻一扶，角度偏后一些，方便他随后吻了上去。2个纠缠在一起接吻的身影，随着车厢的升高逐渐模糊。顾渊泽主动的，并没有将人放开。阳光刺眼，眼泪止不住的流，我却不肯眨眼，直到高到我再也看不见里面的人影。我突然疯了似的给顾渊泽打电话，一开始是被摁掉了。我一边哭
一边继续打。接连几次后，电话接起了，是沈怡。绵绵姐，她声音里带着被人打搅的不悦，努力维持礼貌。顾总在开会，你有事吗？把电话给他。他不方便，听不懂人话吗？把电话给他。沈怡一言不发地把电话递给顾渊泽，他的声音从听筒传来，带着一点哑。绵绵，怎么了？我盯着已经到达顶点的摩天轮，轻声说，顶点的风景好看吗？那头突然一阵死寂。顾渊泽，如果我不打来这个电话，你要跟他许愿一辈子在一起吗？客厅里，顾渊泽已经坐在我对面，沉默了很久。绵绵，一定要这样吗？茶几上摆着一份离婚协议书，是我找做律师的同学紧急拟出来的。他简单的翻看过后，说很潦草，许多条款都存在争议。我紧紧攥着手，这种时候你能对我说的话就只有这个是吗？顾渊泽沉默了片刻，对不起。我眼泪没忍住掉下来。哪怕条款潦草，我9你1，不可以吗？你是过错方，你赠予沈怡的财产，我追回，不可以吗？对上我红红的眼睛，顾渊泽一句话没说出来。我将协议书狠狠砸向他的脸，突然哭出声。顾渊泽，你还有没有心啊？我对你来说算什么？他眼底闪过一抹痛色，突然抱住我。绵绵，对不起，是我一时糊涂，能不能不离婚？我哽咽道，你陪他去马尔代夫的时候，知道我在生病吗？你知道我痛经一次比一次严重，是因为流产太多次吗？顾渊泽，上一个孩子是因为我给你挡酒流掉的，因为你有胃病。可是你做了什么呀？你替沈怡挡酒。说到最后，我泣不成声。顾渊泽紧紧抱住我，安抚般揉着我的头发，对不起，不会了。绵绵，我把他开除，彻底断掉，好不好？那天晚上，我发了有史以来最大的一次火，歇斯底里，把家里砸了个稀巴烂。顾渊泽无言以对，只能轻声安抚我，绵绵，别这样，你手破了。我声音嘶哑，哭到最后，跟他说的也只有4个字，我们离婚。顾渊泽揉了揉我的头发，低声说，绵绵，我会处理好一切。等我。顾渊泽很强势地拒绝了我的离婚要求。那天，我站在窗前，冷眼看着楼下哭得可怜巴巴的沈怡。你以前不是这样的，顾渊泽，你是喜欢我的对不对？错了。顾渊泽极其冷漠，我跟你只是一时新鲜劲儿过了，结束不是很正常？沈怡狼狈地擦着眼泪，顾渊泽，你个骗子，你是天底下最大的骗子。他蹲下去哭的时候，外面刚好下起了雨。顾渊泽垂着眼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也许他那突然抬起却又生生克制出青筋的手，能说明些什么？第二天，沈怡从公司里消失了。之后一段时间，顾渊泽天天回家，话也渐渐多起来。尽管我从不回应，但他好像毫不在意，仿佛回到了我们刚创业的时候。可有些东西碎了就拼不起来了，至少还有一样东西我抓得住，钱。这几年，顾渊泽公司越做越大，我因为身体原因停止了工作，在家里养身体。所以当我选择回到公司的时候，朋友们表示不理解。绵绵，查岗查到顾渊泽公司去了。我很认真地纠正，是我们的公司。从创业到发展至今，我出过不少力，股份更是占了不少。朋友说，你是身在福中不知福，顾渊泽赚钱，你完全可以周游世界呀，让他带你去马尔代夫度假。说起来，他从来没有带我出去过，反而对沈怡给足了浪漫。顾渊泽知道后问我，绵绵，想不想去？好，我知道这是出于对我愧疚的补偿，可是我还是来了。我咨询过律师，起诉离婚需要的证据太多，顾渊泽太谨慎，查不出什么，就只能从沈怡身上下手。人嘛，总是越慌乱，破绽越多。比如，顾渊泽带着我去重游他们的故地，
出发前，沈姨来找过我。真以为你赢了吗？沈姨笑着，她离不开我的，或早或晚都会回到我身边。其实你该知道，没有任何一条法律会管制人的感情。我们相爱，没有罪。我一个字都不想听，你可以让顾渊泽离婚，只要他肯。如果没什么事，我们要去度假了。沈姨不怒反笑，玩得愉快，可惜他会中途回来的。走在马尔代夫的沙滩上，远处浅蓝色的海洋映出了金色炫目的阳光，很美。我举着手机，还有闲情逸致将照片拼了个9宫格，发在朋友圈。我知道沈姨看得见，并且过不了多久就会以照片的方式反击。律师说，一旦当他不小心亮明身份，把柄就抓住了。我发完朋友圈，发现顾渊泽望着远处的夕阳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怎么了？我问。顾渊泽收回视线，笑了笑，没什么。该吃饭了。我盯着他，好一会儿才说，好啊，那就去吃饭吧。不远处传来一个年轻女生欢快的笑，她赤脚踩在沙滩上，对后面的男人说，快点，我们要追赶夕阳。顾渊泽脸上有瞬间的失神，我默默地收回目光，扔掉手中的贝壳。看，哪怕景色再美，也不是第一次了。他的心里住进了更美的景色。今晚顾渊泽喝了一些酒，我也有些醉了，靠着软枕望向无边的大海。在顾渊泽准备吻上我的时候，我突然微微侧开了去。顾渊泽愣住了，声音发哑，绵绵，怎么了？今晚跟我说说话吧。好。其实我也不知道劝了顾渊泽多少酒，人在喝醉的情况下很容易真情流露。律师说过，如果他能写下悔过书会更好。顾渊泽吻着我的耳朵，你从小身体就不好，生病那次我背着你走了2公里到医院。我平淡地说，是呀，那时候觉得自己真的很幸运，有人爱我，以后也会。他说，顾渊泽永远爱苏眠。温柔的风吹进了窗纱，盖不住谎言的虚伪。我跟他说，顾渊泽，再给我唱一首歌吧。18岁的顾渊泽唱歌很好听，可以当着全校人的面大大方方地给我唱情歌。后来有了身份和地位后，他就不唱了。唱哪首？他笑起来。就表白那首吧。我起来，坐在阳台上，温柔的晚风吹起了头发。闭上眼，我仿佛回到了18岁，顾渊泽跟我表白的那个夏天。那时的我，坚信着我们白头到老的誓言。茶几上的手机屏幕亮了，我看到了沈姨给我发来一条消息，我怀孕了。顾渊泽的，你抢不走他的。风不知什么时候停了，歌声也停了，都没有唱完。我回头看着站在黑暗里捏着手机的顾渊泽，明白有些事情终归是回不去了。他说，绵绵，公司有事情，我得回去了。对于我一个人度假回来的事，大家都表示不解。你跟顾渊泽闹矛盾了？我总是温柔的笑笑，没有啊，我们挺好的。顾渊泽比以前对我更好，只因为那天我对着一群幼儿园放学的孩子哭了。顾渊泽抱住我，语气歉疚，绵绵，是我对不起你。我抓住了他的领带，顾渊泽，以后再也不要做对不起我的事。他们都说我变了，在顾渊泽面前是柔弱的小白兔，在职场上却干练得很，完全看不出做过全职太太的样子。只有我自己知道，夜深人静躲在被子里，紧咬牙关给自己鼓劲的时候有多难熬。我没有时间了，这段关系就像温水煮青蛙，时间太久，久到我退化掉了在社会上生存的能力。顾渊泽，今晚陪我去听演唱会吧。下班时间，我把票给他，蹲了好久才抢到的，我想你陪我去。顾渊泽面露难色，因为今天是他陪沈姨产检的日子。我一脸面露失落，怎么了？是，有什么事情吗？其实我自己去也可以的，没事。顾渊泽打断我，我陪你。
其实我挺喜欢听演唱会，谁的都喜欢，不然当年也不会被顾渊泽的一首歌打动。一整晚的时间，我攥着荧光棒，在人海里疯狂地尖叫呐喊。顾渊泽捧着手机，在旁边坐立难安。我看出来了，沈怡在跟他闹脾气，可是我没有理。演唱会结束后，我们牵着手走在林荫道上，四周散开的观众很多，大部分都是三口之家。我笑着说，顾渊泽，其实我18岁的时候就想过，年轻的时候你陪我听演唱会，再老一老，就是你跟孩子陪我听演唱会。如果我们有个孩子，今晚会跟他们一样幸福。顾渊泽握着我的手突然一紧，绵绵，他的声音里饱含着太多的情绪。我回头，笑容很灿烂，不过现在也没关系了。虽然没能跟你有个孩子，有你陪着，我也很满足。顾渊泽表情一空，眼圈渐渐红了。绵绵，对不起，我是混蛋。我捧着他的脸，给他擦泪。不会啊，顾渊泽，永远是我的顾渊泽。今晚我真的很开心，谢谢你陪我。我踮起脚尖，在他的唇上轻轻落下一个吻，后退，笑着说，我猜你这会儿公司有事，我就打车回家了。刚走几步，手腕突然被他大力拽住，我被他紧紧抱在怀里。顾渊泽说，我没有事，我们回家。这一晚，顾渊泽有些疯狂，疯狂地吻我，揉我的头发。意乱情迷间，他竟然说出要跟我有个孩子这种话。在他准备动真格那一刻，我摁住了他的腰带。顾渊泽，我不敢相信你了，能不能给我写个保证书？好。再次接到沈怡的消息，是半个月后，他亲自来找我了。沈怡消瘦了很多，言辞犀利。他已经不爱你了，为什么还要缠着他不放？我真的很想知道，天底下的小三都是一个培训班毕业的吗？连台词都一模一样。我说，沈小姐，我们认识20年了，20年了，不还是爱上了我？沈怡语气讥讽，苏眠，别再自欺欺人了。真以为他跟我断了吗？他气得手都在抖，掏出平板，把私密照展示给我看。你不是很得意吗？以为自己赢回了老公？你看啊，这是昨天他跟我在床上的照片。3个小时，不爱我能这样？昨天，我想起来了，顾渊泽昨天抱着我说，晚上要陪客户吃饭，可能回不来，要不要一起去？当心痛到一定程度后，就会麻木。其实我不傻，当男人第一次失去了贞洁，那便是肮脏的，不需要给予第2次的信任。我盯着他的肚子，问，孩子还好吗？好着呢。我认真地盯着他，语气平静，顾渊泽，我不会还给你的。沈怡似乎听了什么好笑的笑话，你不会以为自己还有多大美，我会把它丢掉，想捡垃圾的话，自便。我没忍住，流露出了一丝嘲讽。沈怡气疯了，在他用那杯水泼我之前，我利落地拎包，走出了咖啡厅。证据已准备好，随时可以起诉离婚。不过，倘若顾渊泽足够愧疚，婚内协议离婚能把我的利益最大化。我拎着包起身，无视他铁青的脸，走出了咖啡厅。顾渊泽给我约了几个妇产科医生，都是顶尖医院的教授。他想尽办法给我养身体，我也表现得很配合。中间，我因为痛经，疼得满头是汗。顾渊泽看见了，过后他靠在窗户那，烟抽了一支又一支，表情沉默。他说，对不起，绵绵，我不知道你以前这么痛苦。我笑着摇了摇头，没关系呀，有你爱我就够了。其实看着这样挣扎的顾渊泽，我心里五味杂陈，不知道18岁的顾渊泽看到如今的自己该怎么想。他陪我逛过几次街，我站在橱窗前，对着他给沈怡买过的限量款，遗憾道，我也好想有一双。橱窗中映出顾渊泽晦暗的脸，他知道货已售罄，再也买不到了。他把最后一双鞋子送给了沈怡，当她的生日礼物。乖，
我们再看看别的。我被他拉着往前走。我说，顾渊泽，我挺喜欢他们家广告语的，有的礼物只能送一次，你送了我就不要送给别人了。顾渊泽声音艰涩，不会有别人的。我在他的眼中不再是死气沉沉的，变得越来越鲜活。顾渊泽时常盯着我出神。你看什么？没什么，想到了你年轻时候的样子。顾渊泽眼神中充满温柔，绵绵，我爱你。彼时我正抱着电脑，盘腿坐在沙发上。那你跟我说说，这个地方该怎么弄？笨啊，很简单。顾渊泽揽着我，开始帮我解决工作中的问题。正如当年，他支着头趴在课桌旁，帮我解数学题。这天傍晚，我和顾渊泽下班的时候，被大着肚子的沈怡堵在门口。她眼眶通红，说：“顾渊泽，你不要我和宝宝了吗？”顾渊泽脸一沉，一把拉住我：“你瞎说什么？”我没瞎说。他咬着牙：“这里面有你的孩子，你不认了吗？”顾渊泽想拉着我上楼，我一把扶开，笑得很淡：“你先处理，我自己回去就好。”顾渊泽脸色一僵：“绵绵。”我没有理会他，上了楼。其实上次我就在地库了安了监控，监视自家车位。现在我在显示屏里看着沈怡被顾渊泽抱在怀里，默默打开了录制按钮。我以为你不要我了。不会。顾渊泽叹了口气，可是她毕竟是我的妻子，离婚就好了。沈怡说。顾渊泽摸了摸她的脸，先回去，听话。你什么时候来看我？很快。顾渊泽回来的时候，我正靠着软枕，跟同事商讨项目方案。绵绵，他喊了我一声。我静静与他对视，很久没有说话。顾渊泽动了动嘴，沈怡她男朋友跑了，精神不太好。我熬了声，笑道：“原来是这样，希望他没事。”我听够了他这些愚蠢又该死的谎话，都不如听一场真人脱口秀来的解闷。顾渊泽走过来，递给我一杯楼下买的奶茶，还是热的，你最爱的茉莉奶绿。我不喝了。我合上电脑，早就戒了。绵绵，你不相信我？没有啊。我笑着说，我们是相爱的，所以你说什么，我都信。顾渊泽想说什么，却无从说起。顾渊泽，你有过后悔的事吗？我问。他眼都不眨，有。后悔跟沈怡有了交集。我也有。我后悔跟他有了交集。工作进入了最忙的阶段，我常常忙得连口水都喝不上。圣诞节那天，外面飘起了雪。顾渊泽去外地出差了。我开车走在回家的路上，电话里是顾渊泽对我的叮嘱，我不再要好好吃饭，等我回家。知道。途经一个繁忙的路口，突然一辆不知道从哪来的大货车冲过对面的绿化带，直直朝我飞来。我本能地打了方向盘，车撞在护栏上，气囊弹了出来，巨大的撞击声引起了耳鸣。好一阵儿，我没意识到自己出车祸了。电话里是顾渊泽紧迫的喊声。后来，医生来了，把我抬上了担架。望着白茫茫的大雪，我想起沈怡的生日就在今天。这一刻，我决定动手了。我给顾渊泽留了份离婚协议书，彻底离开了。相信他能明白我的意思，要么签字，要么起诉离婚。苏眠消失后的1个月，顾渊泽魔怔了似的，将他身边所有的亲朋好友都骚扰了个遍。因此，他出轨沈怡3年的消息顿时人尽皆知。大家纷纷感叹，欲望真是个要人命的东西。有了钱和权，就想追求刺激，最后连当初的自己都丢掉了。顾渊泽撕掉了苏眠留下的离婚协议书，强撑着过了1个月。1月份的时候，顾渊泽收到了远在海外的苏眠给他寄来的新的离婚协议书，条款完善了很多。看得出来，他聘请了很专业的律师团队，是下定决心要跟自己离婚了。顾渊泽丢下哭闹的沈怡，只身去了国外，找到了跟他关系一般的亲生父母。他们听完后说，
是你背叛了婚姻，所以我们支持他的决定。走在异国他乡的街头，他看见了一对头发花白的老夫妻，相互搀扶，坐在公园的长椅上，看夕阳。顾渊则突然蹲在地上，失声痛苦。直到此刻，他才意识到自己失去了什么。喜欢苏棉这件事，他做了20年。苏棉就像植物根部的护心土，它在时，它能恣意地生长、勃发，去探寻更美妙的阳光。他离开了，顾渊则才察觉到从根底传来的钻心的疼，那是腐烂的先兆。失去了苏棉的顾渊则什么都不剩了。你跟妻子闹矛盾了吗？那对老夫妇看顾渊则的样子，好心问道。顾渊则哽咽道：是，我犯了个很大的错误。那就去道歉，请求他的原谅。顾渊则心头一跳，似乎看到了希望。下一秒，那个头发花白的老人又笑眯眯地说：如果他还爱你的话，应该会成功的。顾渊则刚开启的心门陡然间关闭，他沉入了更最深的地狱。是啊，苏棉怎么还会爱他呢？在那无数的自欺欺人的夜晚，他抱着沈怡，纵情声色的时候，已经将刀子捅进了苏棉的心口。人怎么会爱一个伤害自己的凶手？顾渊则回了国，因为有人跟他说沈怡要生了。其实到现在，他反倒觉得厌恶。他曾说沈怡不配跟苏棉比，现在依旧如此。他不如苏棉工作能力强，不如她漂亮，不如她身材好。唯一拿得出手的主动，也在此刻变成了下贱。沈怡跟他闹，你当初爱我的时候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都不爱苏棉，还对他关怀备至，为什么不能也这样对我？顾渊则听完，只是冷笑。我爱了他20年，你呢？除了几百张发骚的床照，还剩什么？这是沈怡第一次意识到，自己哪怕是以这样的方式得到了顾渊则，也不算赢。事实上，这场博弈里没有赢家。我不会跟你结婚的。顾渊则说得很清楚，孩子生下来，跟我吧。沈怡哭闹很久，换来顾渊则不耐烦地摔门离去。我从车祸中醒来后，在医院养了很久。12月份的时候，律师坐飞机来看我。我将证据资料递交给他，前一段时间辛苦你了。律师笑了笑，您是我见过少数心智强大的当事人，大部分妻子在取证阶段就崩溃了。我想了想，说如果成功追回他赠给沈怡的股份和财产，我以后在公司会有很大的话语权的。律师替我补完了接下来的话。好，谢谢。出院那天，我去了当年的高中。毕业时，顾渊则就是站在这个领奖台上跟我告白的。校园墙上还贴着我们泛黄的合照。我找来管理员，把照片取了下来。是想留着当纪念吗？我摇了摇头，不是，我们要离婚了。管理员一脸惋惜，这么多年了，每一届的毕业生告白都要来这里，听说都是因为你们。没想到，是啊，没想到。我叹了口气，看着照片上2位带着笑容的年轻人。18岁的顾渊则和苏棉，看到今天这样，一定很难过吧。从学校出来的时候，我遇见了顾渊则。他站在那儿，瘦了一大圈。绵绵，我抬起头，好巧啊，你也来找老照片。我低着头，深吸了一口气，突然轻笑一声，顾渊则，何必呢？绵绵，我不会跟沈怡结婚，孩子的抚养权我会拿过来，我们不离婚好不好？你不是一直想有一个孩子吗？我看着他，轻声问，顾渊则，你怎么会变成这样呢？他掰着我的肩膀，用了很大的力气，红着眼眶。求你了，绵绵，再给我一次机会行吗？我曾经发过誓，要一辈子对你好。顾渊则哭了出来，是我糊涂。做了很多错事，我发誓以后再也不会了。我看着他这个样子，说，你能不能别哭啊？你跟以前一点也不一样，我不喜欢你这个样子。顾渊则慌忙擦掉眼泪，绵绵，你提条件，只要我做得到，我一定，我想你陪我去放烟花。好。顾渊则脸上一喜，
刚答应下来，脸色突然就僵住了，因为他想起来当年毕业时我跟他说过的话。我说，顾渊泽，等我们有钱了，你要陪我去放最贵最贵的烟花。他已经陪沈怡放过了。我要的也不是一朵价值多少钱的烟花，而是回不去的青春。我们的过去，顾渊泽再也给不起了。顾渊泽泣不成声，绵绵，你不肯原谅我。我握了握他的手，是18岁的顾渊泽，原谅不了你。就这样吧，好聚好散。我离开的时候，顾渊泽一个字没说。他知道自己做过的事没法原谅了。我跟顾渊泽离了婚，财产按照我说的，我9他1。顾渊泽不同意，自愿净身出户。这几个月我没闲着，咬着牙拼命适应职场生活。所以当后来我重新回到公司时，工作上的事处理起来得心应手。沈怡快生的那个月，告他的案子也开庭了。我要求返还夫妻共同财产，这是我收集的第2份证据，里面包括他跟顾渊泽的聊天记录、朋友圈晒出的豪宅豪车，以及股权转让书。这些都是婚内发生的，证据充分，而且有了我跟顾渊泽的离婚协议。法院判定全部返还。还记得沈怡挺着肚子大庭广众之下撒泼时，是个艳阳天。我肚子里是顾渊泽的孩子。我知道啊。我语气平静，看了看手表，下午的会议不急，够我跟他聊一会儿。沈怡说，你连孩子都没有，凭什么霸占顾渊泽的财产？钱不该留给孩子吗？应该留的。我点点头，你说了算。离婚后，他身上已经没钱了。他想要多少，顾渊泽都没有。沈怡过上了自己最害怕的生活。顾渊泽无心工作，意志消沉。离婚前，我对他说的每一句话，带他走过的每一个地方，都在他心里种了种子，生根发芽。背叛者就该受到惩罚。其实我并不在意他有没有顾渊泽的孩子，只关心我能拿到多少钱。意气之争是最没用的东西。苏眠，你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样子。顾渊泽喜欢你才怪。我什么样子？我看向车窗里的倒影。的确，我不年轻了，眼睛里不再憧憬爱情。可挫折磨练出来的，绝对不是沧桑，是敢于走下去的勇气。我笑着问他，爱情很重要吗？或许吧。2个人一起白手起家，经历风风雨雨，相互扶持，最终显贵，靠的是爱情。但其实最后也就那样。尾生沈怡的孩子终究没活过第2年，生的时候难产，造成孩子缺氧，养到2岁犯了病没了。沈怡患了抑郁症，每天不断折磨顾渊泽。朋友暗戳戳问苏眠去不去葬礼，他说不去。如今他事业蒸蒸日上，没工夫管别人家怎么样。听说顾渊泽开了个小公司，不太景气。苏眠头都不抬，毕竟要养孩子。听说孩子刚没，顾渊泽就把公司关了。你还真是他的精气神，从前你在时，他斗志昂扬的。现在你再去看，手机铃声突然响起来。苏眠接得很快，听筒里传来一个男人的声音：晚上我接你去吃饭。好啊。看着苏眠脸上展露的笑容，朋友问，有情况？生意伙伴。不止吧？他在追我。朋友开始起哄，那不得带来见见。晚上下楼的时候，苏眠看见路边停着一辆熟悉的车，是顾渊泽。离婚时，苏眠把车给了他。他打开门走出来，绵绵。果然跟朋友说的一样，他身上已经看不到什么精气神了。意气风发的顾渊泽消失了，只剩下浑身的死气沉沉。苏眠点点头，节哀。一句没什么温度的话。顾渊泽叹了口气，抬头看着灯火通明的大楼。曾经站在这里的他，拥有一切，现在反而变成了这样。其实我没想到会是这个样子。什么样子？苏眠平淡地问他，只是一次简单的背叛，无关痛痒，是吗？顾渊泽哽了哽，对不起，
背叛就是背叛，你背叛了，也付出代价了，这就够了。苏眠的语气让他有些不适应，似乎他们不该是这样的。顾渊则尝试问：绵绵，你是从什么时候知道你出轨的？苏眠笑着补充：很早，从他朋友圈里看到的。顾渊则还想说点什么，又被苏眠打断。我知道你还想问什么。跟你和好的话是假的，相信你爱我的话是假的，跟你的亲密接触也不是真心的。顾渊则的脸色一点点变得苍白，惨无血色。绵绵，为什么？因为要取证啊。苏眠嘲讽地掀起嘴角，不让你对我心怀愧疚，我怎么拿到证据？怎么让你心甘情愿放弃财产，一无所有？他没那么大度，伤害过他的人都该付出代价。他是，沈怡也是。这种陌生的表情让顾渊则揪心的疼。可是你哭了，苏眠笑出声，我难过，跟我要拿财产冲突吗？顾渊则，我总得活下去。远处的车上下来一个高挑的男人，西装革履，风尘仆仆。绵绵，他喊了一声，眉宇间还有些疲惫。顾渊则心里突然有种不好的预感。只见苏眠自然地拉住男人的手臂，顾渊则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男朋友徐峰。徐峰点点头，你好。顾渊则用了很久才找回自己的语气，你有男朋友了？是啊，没有解释，也不打算解释，就用2个字敷衍了他的话题。徐峰拉住苏眠的手，聊完了吗？带你去吃饭。聊完了。苏眠转身的那一刻，顾渊则没由来的一阵慌乱。绵绵。苏眠回头看到了他车后座上那束绽放的红玫瑰，明白了他今天来的目的。其实顾渊则也不知道他在期盼什么，或许应该让他知道自己的来意。他紧张地盯着苏眠，等待一个答复。谁知苏眠只是很镇定地重新扭过头去，笑着跟徐峰说，给我买束玫瑰花吧，要最贵的。买了，在车里。2个人渐渐远去，似乎说到什么愉快的事情，笑出声来。顾渊则站在后面，盯着影子看。先是他和苏眠的缓缓交叠在一起，矮小又登对，像极了年轻时的他们。随着苏眠的步行，影子逐渐拉长，某一刻彻底跟他分开了。脚下的影子是18岁时顾渊则，前方与人牵在一起影子是30岁的苏眠，而他永远迷失在了光怪陆离的28岁，再也走不出去了。全文完。